地方有点像。好，前面就是我们讲呼吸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也有讲说，就是身体往前扩胸的时候就是吸，然后往下就是胸压、腹压增加就是吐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因为其实咳嗽就是一个用力的吐气，所以就是类似的。但是你们要注意，就是你做不一样的治疗的时候，讲的口令要不太一样。好，那这个其实就是一样嘛，就是请你往前的时候做吸气。好，对，然后呢，我们咳嗽的时候，你就要整个就是对这样子的时候做咳嗽，好，可以吗？来吸气，好，然后咳嗽，对，好，就是好，你看它整个这样子的时候呢，其实它就是可以让胸压跟腹压就是增加。好，那要做到这样子的话，就是病人要能够吸手规定，也是要能力有更好才可以这样子。好，可以哈，好，谢谢。